本视频由未来车原创制作。一直以来，古玛雅文明都让所有的历史学家、考古学家和科学家琢磨不透，他们仿佛蒙着一层面纱。其次，震惊世界的玛雅人的预言也是给人们带来了不小的波动，就比如2012年末日论这一预言，并且一直以来，神秘的玛雅古城也一直被人们苦苦搜寻。然而事实却是，几百年来都没有被人们找到的玛雅古城，竟然被当时一个只有15岁的小男孩发现。这个小男孩叫威廉，来自加拿大。当人们正为其年轻的岁数而赞叹时，却殊不知人家没有借助任何高清设备仪器，仅仅是由眼睛观察玛雅星座，就发现了这座隐藏数百年的古玛雅城。小小年纪能有这样的成就，真是相当了不起。当然，小威廉发现古玛雅城也绝非偶然。在威廉更小一些的时候，他就对玛雅预言很有兴趣，并且愈演愈浓，慢慢的这一边成为了他的钻研对象。通过阅读已有的古玛雅的记载，小威廉便慢慢从中抓住了一些线索，就比如玛雅人的寄居特点，还有古玛雅人对星座有着很高的程度的认知等等。于是小威廉便从星座开始入手，随着一点点的不断摸索以及大胆的推测，将星座与地理位置相对应，最终他神奇般地找到了这座遗失数百年的古玛雅城，并且在通过卫星等技术下的观察，进一步证实了小威廉的发现。现在更是有人组建考古调查队去进行实地考察。最后，我也希望实地考察能够有震惊世界的发现，也希望小威廉在此基础上能够继续他的研究，取得更多的成就。